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，艺人丫头詹子晴，副业经营的有声有色。他投资的饮料店近年来分店已经拓展逾20家，但也因此有许多不堪其扰的麻烦。他近日就在节目上爆料，有个艺人常去他的饮料店白喝，夸张行径更长达近一年，让他相当无奈。丫头投资手摇饮料店，图翻摄自 IG 丫头。丫头近日在《同学来了》节目上爆料，有名艺人常常去他投资的饮料店，但却仗着艺人的身份每次都不付钱，行径更长达近一年。他表示，因为平时都是店员在店里，店员想说可能是他的朋友就没收钱，而且对方更常常放话，我是谁，我去喝酒，从来没有店家叫我付过钱。后来因为有其他股东反映，以后我们是不是不能这样一直让朋友喝。丫头才得知这名艺人的夸张行径，他更无奈表示，我跟他其实也不熟，莫名背上黑锅。他透露，最后是因为有共同朋友去告知，该名艺人才没有再来店里白喝，但他还是很感谢对方曾经来过店里。丫头报某艺人来饮料店白喝长达一年，图翻摄自 YouTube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，老板。